从广货街下来10公里了，一路的下坡。整个火炬，车子放这儿，歇会儿，好晒啊！北京时间17点17分，距离江口镇还有15公里。自从昨天过了分水岭之后，应该说今天早上过了分水岭之后，明显感觉到这个分水岭以南的这个气候真的是太具有南方的代表性了，植被特别的茂密，然后空气呢也比较湿润，没什么灰尘。不像北坡那边，北坡那边虽然植被也挺茂密的，但空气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干燥，所以灰尘比较大。我基本上到了南坡这边，我基本上都不用戴眼镜了，没啥灰尘。太阳现在在我的右后方，我沿着这个河流逆流而下，顺流而下，一路下坡，还是蛮轻松的。左边太阳光照射，整个山坡一片闪着金光的绿色，哎呀，右边则是阴影里面的凉爽。耽搁了一点时间，刚离开广货镇不远处，在河里面玩了会儿水，然后又玩了会儿手机，一下子几个小时就过去了。其实也好，刚好避开了中午这一段太阳直射最热的时候。像我出来的时候，我都没有戴袖套，我是想着，哎呀，晒黑点就晒黑点吧，无所谓了，只要不晒伤就行了。哦，前面这是怎么了？这是追尾了吗？哦，封路了，不让走吗？自行车能走。哦，谢谢。自行车能走。封路了，哎呀，看来自行车还是有一些自行车的好处。咱这个车过于轻便，哎，不用封，随便走。沿着水运河逆顺流而下。哇，这个悬崖真的是，距离江口镇还有10公里，北京时间17点33。哇，今天这一路下坡真的让我有点太轻松了吧。啥都不用管，根本不用踩，只需要欣赏沿途的风景，感受微风拂面。骑自行车真的是一个非常平衡的一个事情。不管你爬坡的时候有多累多苦逼，在下坡的时候一定会很爽。你下坡的时候很爽，到你爬上坡的时候，你就会很累。你不可能永远只有上坡或者只有下坡。
个就和锻炼身体一样。你付出多少，身体一定会以相应匹配的量回报给你。你说你学习或者搞一些什么艺术类的东西，它可能需要天赋，你没有天赋，下苦功夫不一定能得到回报，或者说收效甚微。但是锻炼身体这个事儿，体育锻炼这个事儿，真的是非常的公平。你付出多少，绝对是回报多少。哪怕就是你不科学的训练，是吧？那也会回报给你啊。虽然说不科学的训练回报给你的可能是身体的损伤，但至少有回报，是吧？左边这一片河滩，平缓的河滩，很适合咱捡石头，在小小的泡个凉水澡。我这水还是有点太急了，要是水再缓一点，能积上一个小水潭，在里面泡一泡，游一游，那很舒服了。在这山里面骑行，天空永远都是只有一部分，只有一半的天，另一半就是绿色的山。下午5点40多了，距离江口镇还有5、6公里的地方，这个吊桥承重2吨，天哪，这个木板有点吓人啊！我的妈，晃得有点厉害。哇，给你们看这高度，这桥的对面看着还有几户人家呀。这样说的话，这桥应该是可以走。哇，有点恐高啊！你们看底下这水，扶着栏杆，看河岸上我的影子。主要这个木板看着都好多年了呀，越到中间这个木板，这个洞越大，太吓人了。哇，天哪！让我去探访一下小屋，看这晒干的洋芋，马上要晒干了。洋芋粉儿，这是细粉儿，特别白。这是粗一点的粉儿，带一点灰色。我刚尝了一下，还挺甜的。这做完洋芋粉剩下的渣渣，在这里坐了会儿，小坐了会儿，洗了把脸，和2个阿姨还有一个叔叔聊了会儿天，问了一下他们说这个桥他们天天走，都习惯了。我说这个桥木板缝隙那么大，你们走着难道不害怕吗？他说那有啥，天天走的都走习惯了。哎，既然这样，那我也就勇敢的走过去吧。哦，还是有点吓人。太阳正好，接着出发，距离江口镇还有5公里吧。这个下坡是可以啊，直达谷底。这个大拐弯太爽了，这视野非常的好。哇，这河中间那个大石头有100吨估计。大拐弯中间这一个小半岛一样，跟个湖心小岛一样，漂浮在河流的怀抱之中。哦，你们看到左侧那个飞机了吗？
在家门口纳凉、闲聊，真的是惬意啊！空气中传来一阵一阵的牛粪的香味，地上全是牛粪，哇，这会有竹子。南方的水热条件真的相对于北方真的是太好了，真的是物产丰富和物产贫瘠两个概念，你懂吗？你种同样的东西，在北方一年长出来的量，可能还不到南方的2/3，甚至还不到南方的一半。你看水稻在东北一年只能收1茬，在湖南、江西一年可以收2茬，在海南一年可以收3茬。哇，这一片河谷地带很宽啊！啊，这几只牛简直太幸福了，悠哉悠哉，晒着金色的太阳，吃着新鲜的草。北京时间18点17分。这一段河谷还算比较宽一点的，太阳还能勉强照到一点河谷。前面河谷再窄一点，太阳就照不到了。还有最后2.5公里就到江口镇了。从广货街中午出发以来，海拔一路降低，这会儿已经海拔降到了800多。广货街的海拔应该是1200多吧，1200多还是1100多？分水岭的海拔是2020多，还是2030多？这会儿太阳斜照之下，透过这个山顶的树林间隙，光影斑驳之间，哦，感觉好梦幻。有一瞬间你会分不清，这究竟是现实还是梦境。厚重的大山和茂密的丛林，让我想起了小时候看的一部电影，叫什么《狂蟒之灾》。那里面的蟒蛇和山一样大，动不动就从密林里面窜出来。哇，马上到了。江口镇呢，就在右侧沿河分布的一个带状的一个小镇。啊，这会儿这夕阳照的挺舒服。沿河而建，一排排的楼房，小学。北京时间21点04分，帐篷终于搭好了，是在江口镇的沙坪村。
关键是搭好帐篷，你看发现了一个什么东西，给我吓一跳！宝贝儿，快走吧，离财神爷！喂，走不动了。算了，正宗的蛤蟆跳，行吧，不和你玩了，好，准备睡觉了。